大排长龙的原因不是30万。我哋今日就嚟咗台湾一间好出名嘅旧式戏院啦。哦，可以来这边做广告。那个椅子我觉得特别舒服。这个椅子现在要买也买不到。支持本土电影，撑埋宣传嗰个人。呢度咧就保留咗手绘海报嘅文化啦。我很惊嘅。最多就是能画到多少就画多少啦。旧嘅系有一种感情咯。究竟做紧乜？今晚10点半 ，Feel TV。